你先别提五次啊，别到这儿随便让你啊，一下飞五圈，在这儿待着，哎对对，嘿，飞五圈啊，听懂没？跟他说话，用现在的你的喘口气儿，完了呢拉个屎什么的啊，沉着一会儿，然后慢慢的再飞，那七圈，咱们今晚就结束，好不好？你刚才飞五圈，第一次啊，听懂没？今天你很有能力啊，你很厉害，所以你呢继续再飞啊，别听他的，他没有他不飞，继续飞，好吧？我让你飞就飞，好吧？喘口气儿。然后呢，你想飞的时候，你再飞几次。Two hours later， 几圈死定，好吧？走，听懂没？给我吹一个，不录不录不录。音乐怎么听啊？对了，你看人家听，没办法，都听懂了。所以你呢，按节奏啊，按你的生活节奏。